从频道节目到剧情短片，我们公司目前投递了不下100个电影节。那虽然入围过和获奖过其中的一些，但是你要说对它的了解，我觉得仍然不够。所以我们前段时间设立了一个小组，专门来研究。我们想和你一起弄明白电影节它到底是干什么的，有什么东西。那假如我作为一个大学生或者普通人做了一条片子，我们怎么样才能参与其中，又能获得什么东西？因为对于影视创作者来说，它真的很重要。像我们非常熟悉的诺兰、贾樟柯、文牧野导演，他们都是通过电影节走向了更大的荧幕。那经过研究，我们还真的发现了有许多的门道需要注意。这期节目，我们就来聊一聊这场为影像打造的大型集市——电影节。首先，参加一个电影节，我们要明白我们的目的到底是什么。那一般的电影节都有竞赛单元、展映单元、电影产业、创投会、盛典、酒会、论坛等等这些部分。那如果你想你的作品被更多人看到，增加曝光，那展映单元就可以帮助你更多的刷脸。如果的目的是要钱，电影节往往会有一个叫做创投会的单元或者 WIP 单元，能够帮助你来获得更多的预算。等会我们会讲到。那真的要说电影节的话，其实往往会有3个词：入围、提名，还有获奖。那目前看下来，首先影片会有入围，从一大堆里面选出一些，然后再从入围影片里面挑选出奖项的候选人，这个叫提名。但是最终获奖往往只有一个，所以这是最为稀有的，各自的含金量不一样。而且能否获奖和你投递的年份，还有当时的竞争关系都有非常大的关联性。比如诺兰导演虽然提名了5次奥斯卡最佳导演奖，但在去年才凭借着《奥本海默》第1次拿到小金人。那相对来说，你选择小一些的电影节，获奖的概率当然会高，但是说真的，选哪个电影节也很有门道。全世界大概有3000多个比较正经的电影节，那如果逐一筛选和投递的话，你肯定会挑花眼，所以不妨先从不同类型的电影节来入手。那这个国际电影节制片人协会每年就会选出55个比较高质量的电影节，根据他们的特征分成 A、B、C、D 4种类型。那 A 类电影节主要以竞赛为主，它们有明确的主题，比较综合。那像非常著名的欧洲3大电影节，戛纳、柏林和威尼斯就都属于 A 类。那这里我要提一下，这个奥斯卡它其实不是一个电影节，它是一个奖。真正的电影节是上面这3大。那 B 类电影节则是有比较明确主题的竞赛类电影节，比如韩国的釜山电影节，它的主题就聚焦在导演的手作上，所以这个电影节你能看到很多的优秀新人导演。那 C 类呢，它主要以电影的展映为主，没有设置任何的竞赛和评奖的环节。D 类则主要面向纪录片还有短片。现在你了解了。那当然还有相当一部分的电影节是没有得到国际电影制片人协会的认证的，那不代表他们不好，他们在各个国家的电影产业里面也扮演着非常重要的角色。就我们国内而言，比较大型的电影节有这几个，你可以去看一看。那尤其最大的就是我们国家唯一的 A 类电影节——上海国际电影节。那这个听着似乎离我们非常遥远，对吧？逼格很高，但是我们试下来发现，真的不是没有机会参与其中。比如说我们前段时间拍摄的短片，我们隐去了影视剧荒的名字，就纯粹以素人的形式进行投递，也很幸运的入围了上海国际电影节的迷你电影单元和 First 这个青年电影展的超短片单元。就是如果你想要入围电影节，你不一定需要1到2小时的长片，这是我以前一直有的一个误区，以为必须是长片才能去参加。很多电影节在近几年都开辟了超短片赛道，时长要求只在5分钟之内，对于我们这种小型的拍摄团队来说，我觉得还是非常友好的。那短片稍微难一点，有独立的单元，时长一般都要求在10到40分钟左右。那长片更难一些，普遍在40分钟以上。那在确定了故事的时长和投递方向之后，我们就可以开始准备投递资料了。以我们入围了上影节的这个短片收银台为例，一般电影节的投递都需要准备好这些信息：横竖版本的影片海报，一段精彩简短的故事梗概，导演对于影片的阐述，中英字幕、剧照花絮、演职人员以及预告片还有正片。我们这边列了一个文件夹的目录，你可以参考一下，打包好这些资料，每次填写不同电影节的网页，直接把它复制粘贴上去，就会非常的方便。那在做完了以上攻略之后，我们就可以开始进行一波爽投了。在国内一般都是通过电影节的官网来投递的，那像电影节网这个平台也汇总了很多电影节供你来选择。那在国外，除了官网投递，还有一个非常便捷的投递网站，叫做 Film Freeway， 它可以帮你快速筛选出你正在举办、符合你影片类型还有投递预算的电影节，相当的省事。但你要注意的一点是，千万不要为了赶投递时间上传一个没有完成的影片，因为如果在影展上播放一部半成品的影片，电影节看起来就会很掉价，所以入围的概率大概率就是0。那相反，如果你有知名的演员、摄影还有主创人员的加入，则会为你的片子来加分，吸引评委的注意力，增加入围的概率。
但最关键的当然还是你的影片是否独特和有趣，这特别重要。在 First 影展之上，我们还很幸运的采访到了超短片单元的评委杨超老师，我们希望能从一个评委的角度来带你看一看，他们是如何评判一部影片的质量的。电影艺术的那些核心标准，最核心的是视听语言，然后是叙事或者是结构的完整度，这个主题是不是符合它所在的那个社会的某种需要。掌握了视听魔法的超级导演会达到一种什么效果呢？就好像整个世界突然合拍了，表演、镜头、色调、影像，还有背后的剧作情感，都忽然打到一个点上。我们特别想看到那种只有电影能表达出来的美。经历了以上繁琐的步骤和等待，收获了评审的认可，真正入围到电影节之后，你就会收到像这样一张邮件的邀请函。如果你看到了，那恭喜你，你获得了一趟机酒全免的度假大礼包。大的电影节基本上都是这样。那不仅如此，你还可以看各种表演，跟明星一起走红毯，共进晚餐，参与各种电影节的活动。那当然这些都是小的福利。如果你的影片在电影节中脱颖而出，拿到大奖的话，往往你会有一笔丰厚的奖金。在国内，电影节的奖项一般都在1万到5万元之间。那还有一些比较大手笔的，比如像 IM 两岸青年展，如果你获得了主竞赛单元最佳影片奖，你能获得30万元人民币。那在国外，哥德堡电影节最佳北欧电影奖得主甚至可以获得100万瑞典克朗，折合人民币大概有75万元左右。这个奖金已经不足以用丰厚来形容了，对吧？那可能有些观众这时候会问，如果我没有钱拍片子，对吧？还要需要本金呢，我有可能去电影节去参加一下吗？那答案是有的，电影节里面还真有一个赛道，只要你有笔和纸就能够参加，那就是创投会。顾名思义，创投会就是为你的创作进行投资的一场盛会，比拼的主要的就是你手里的剧本和一场可以将资方的钱忽悠到口袋里的演讲。专业点讲叫做 pitch， 用7分钟左右的时间，1000多字的文稿和10多页的 PPT， 向台下的制片厂、投资方还有明星大咖来推销你的电影构想，让他们愿意为你的项目来买单进行投资。这也意味着在短短的几分钟时间之内，你必须使出浑身解数，讲清楚故事的主题、剧情还有人物等要素，并且让评委信任你有足够的能力把片子给拍出来。如果你可以和大佬一拍即合，你的故事很有可能就真的会变成登上大荧幕的院线影片。那比如说邵艺辉导演原本只想通过创投会拍摄一部低成本的文艺片，但是在 pitch 结束之后，担任评委的马伊琍当场就决定参演，传媒公司的麦特更是大手一挥，担任出品人，把徐峥拉进组里当监制和男主，于是就有了我们后来在电影院里面看到的爱情神话，足足斩获了2亿多元的票房。所以创投会真的不是一个花架子，它是真的有用的。除了创投会，在电影节里面往往还有个叫做 WIP 单元的东西，它的全称叫做 Work in Progress， 制作中项目单元。那这是干什么的？如果创投是开局的时候忽悠，那这个 WIP 更像是忽悠之后进展到中间了，能不能再给一点？如果你有剧本，甚至开始拍了，但是拍到一半，你发现银行里面的余额不足了，你就可以到这个单元来找一找更多的投资人。在放映会上播放完半成品的影片之后，你可以向资方表明你的需求，不管是你拍到一半摄影跑路了，还是特效还有几百个镜头没做，或者是你找不到帮片子做发行的人，这些在影片制作中还有后期遇到的现实的问题，你都可以提出来。在放映会结束之后，感兴趣的资方就会来找你洽谈，像这样在一个个贴着影片海报的隔间里面。那如果谈的投机，很有可能他们会帮你报金币，帮你来联系相关的渠道还有资源，解决影片制作的燃眉之急。当然同时你也需要让渡一些权益，不管是分润或者别的，这都需要你去商量。那像不要再见啊、余花堂还有老兽这些我们很熟悉的影片，其实都是通过 WIP 单元的帮助才能够顺利的登上大荧幕。那除了以上这些活动，在电影节里面还会有论坛会、训练营、酒会这些帮助电影人扩大社交圈、提升自我的活动。所以你会发现，入围者来到电影节，他很多时候不像我们想的是一种竞争关系，他们一起在这里更多的是分享电影、听论坛，打破彼此的信息壁垒。毕竟做电影没有一条标准的道路，每个人都想看看对方是怎么样在不同的人生之下，最终来到这个电影节来彼此相遇的，这能够有效的开拓自己的职业道路。现在的话，当然肯定是我们这个片子让更多人看到了，然后我们也会对接到一些更加专业的制片人也好，因为我本身不是专业出来的，所以呢，我很难认识到这样的人。回北京以后，我们有一些可以去交流的一些机会吧。
我的短片入围的是 First Frame 它的一帧单元，他们让我看到了就不一样的创作者吧，因为我们之前都觉得导演他必须掌控全局，他必须非常有控制欲，但是在他们身上我看到的是一种包容多元，然后很接地气的表达，它让我更有信心了。就最大的感受就是感觉拍电影真的很难，但是也很快乐，就是在其中有很多的乐趣。就像这些朋友们说的，电影节更像是一场电影人们的狂欢，在这里大家相互取暖，共同进步，感受影像带来的纯粹的快乐。我希望你可以通过这期节目学习到一些电影节的投递知识。说真的，在这么短的时间内讲明白投递还是有些复杂，还有很多的细节，还有感想，所以我们准备了一个专题页在我们的官网之上，如果你有兴趣可以去看一看，这都是免费的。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如果你的朋友想投递电影节，欢迎你把这个视频分享给他去看一看，帮助他有一些知识和了解。那当然也别忘了给我们点赞、投币、3连转发，对我们非常大的帮助。那么我们下次再见。